这是尼度气象，现在我这儿有刮大风了，准备降温了。然后去年一场大风的话，都会下一场霜。下霜以后，这个果树会被打死啊，刚出来新苗。去年我记得俺葡萄刚刚发芽，全部被一场霜全部打死完。今天先把它浇浇水，然后下霜也问题不大。俺姐姐果树现在也在浇水，俺家也在学经验，然后给它浇浇水。如果下霜了，应该不会被打死。你去给那个电推上吧，浇完搁岸上。这是完全是为了防止下霜。过了这几天，天暖和都没问题了。推上了啊！都走不动，刮了。你不想走是？现在交的比较方便啊，直接插卡。这是啥阿芳？上回交的你写还递任务了，把我忘了。这啥人这都是？耗子窟窿还不少啊！那新倒的土，多厉害！你等我叶子冲前没冲上是吧？没钱，立马停电。叶子充200块钱，竟然没充上，咋了回事啊？充错了，估计是充错卡号，理论还没有钱，再跑一充2回吧。处理的经常刮这种大风，而且一刮风的话会漫天飞沙，没有一点好办法。刮了，哎呀，可刮成黑老头了。继续。黄色的菜叶了。你又跑来干了？这车没电了。啊，刹车都没电呢。就这地里，这今年不抢太多，藏丢儿没藏过，你就那边清湖嘞。完全这个发芽了，不都是的？你回去吧，有。这几棵树还得弄上来。这啥？3岁啥？咱得弄。再让嘛，再到哪点儿？再一点吧。再吧，你赶紧回家去领着娃儿回去吧。给没进去了，他不回来。那快黑了，你做点饭。你。我自己叫中还我这那人家还害怕我，怕冷来了。走吧，耗子这会儿不穿太冷。再看还是那样。这是些耗子窝啊。这底下空了，这底下都。哎，你看来。你看我知道，那不是喷泉吗？这喜鹊它不害怕我了。来，我给你点水喝。过来吧。来吧，不按照喝完来。笨蛋。还有2/3没浇了，估计这个往上9点以后。好大的风啊！会下霜，天好冷啊！这会儿。雨了，下大了，不会下霜了，赶紧收获回家啊！回家吃饭。